就是你多付出一点，你多干点活，你肯定就是比别人多劳多得嘛。李相宜、李莲花这两个角色对于我来说有特别的意义。这个夏天，莲花楼陪我们度过一个难忘的夏天，谢谢我们角色，再见。我生活当中真的是一个很少哭的。16岁之前可能是就是家里的宝宝嘛，就是爷爷奶奶疼你，家里人都爱着，但是你是成年了，你去北京了，谁爱你？我以后会更加努力，演好每一部作品，每一个角色。谢谢。许诺永远，我们的故事不说完。